好，从最新的卫星云图带您来看，这个就是白海豚台风现在长这个样子。好，如果你有研究、有注意看我们的台风播报的话，你会发现上半天白海豚台风它其实在西北象限，它的云系呢是比较松散的，因为受到北方干空气的影响。不过在过去的3个小时当中，它的强度呢有再为增强，主要呢就是深对流又消长起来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环流结构依旧非常的浑圆扎实，而且台风眼清晰可见。白海豚台风呢，现在距离我们在哪个地方呢？它现在位置是在台北东北东方，大概是680公里的海面上，速度呢其实呢蛮稳定的，以每个小时11公里速度持续往西来前进。所以接下来其实呢会慢慢的通过台湾的北部海面。那么气象署在下午2点半的时候呢，已经针对了白海豚台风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，整个警戒的范围就是在这个北部的海面，所以作业的船只务必要注意。当然现在呢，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，同时海边的风浪也蛮大的。我们从风浪示警图带您来说明，我们也观测到了，像是在台东的成功在今天出现6.5米高的浪，而其实在今天一整天下来，浪也越来越明显，来到了2到3米的浪高。所以建议大家暑假期间，尤其现在台风可能又要逐渐的逼近了，海边的活动尽量要避免。尤其明天父亲节，如果要庆祝的话呢，千万不要去海边，也不要去山上。而另外呢，风其实也蛮明显的，要注意的，甚至在北台湾呢可能会出现8到10级强阵风，南台湾的风也会越明显。当然看完了风，我们来告诉大家雨会怎么下呢？其实从这一张的这个雷达回波图，很明显看到，你可以看到台风是逆时针的转，所以现在呢，它有一些外围的云系呢，已经是一波一波的甩进来，而且现是西北风，甚至呢，在今天晚上开始，它比较厚实的一些云系呢，就会慢慢的影响到台湾的天气。那么在过去的1个小时当中呢，主要的下雨的地方就是在嘉义的中埔跟南投的仁爱，但是这2区的雨呢，其实都是午后热对流所发展起来的。北部地区要特别注意了，晚上开始呢，可能呢就会出现一些间歇的雨势，而白海豚台风在礼拜6、礼拜天是影响我们最明显的一个时间点，所以务必要注意。不过大家都关心到底会不会发布路警呢？我们其实还要再观察。其实现在白海豚台风它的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来到了280公里，会不会发布路警？当然，如果是从气象署这条路径来看的话呢，它是非常非常贴近台湾的北部的陆地通过。但是呢，会不会发布路警，我们还要再观察。就是第一个，高压对它的影响。还有呢，它的暴风圈有没有机会在缩小，以及路径有没有机会在往南偏？但是不管如何，雨势确实要注意，而且一天会比一天来得明显。在今天白天呢，其实呢，像是在北台湾的是时晴时雨，而中部地区其实在中午过后，因为午后热对流的关系，所以下起了一些午后雷阵雨。而在晚上的时候呢，随着比较厚实的云系一进来，所以你很明显的看到北部的山区跟平地，其实水汽也越来越多。而从明天的白天，受到台风的外围环流的影响，要特别注意了北部的山区，特别是在雪山山脉的棱线、新竹跟桃园的山区可能会出现豪雨，那么在平地也会出现大雨。而在明一天的晚上，您可以很明显看到橘红色地方呢，就是在整个台中以北的山区，另外呢就是北部的沿海。所以提醒大家，父亲节可以过，但是要有雨天的备案，还有注意了，海边跟山区真的是不要前往。再把时间